超超点。肠胃压进来那个，他们2分4头进。4号2分4头。9号是看，没有怎样，没有怎样，就只是在禁区太久。4号进攻篮板，然后9号2分4号2分4号，然后9号9号进攻篮板，9号2分4投，9号进。你们可不可以讲的？9号2分4投进。不是他的，什么时候有旁边而已。刚刚那一球是9号。对，9号2分球进，画2条，然后他有进攻篮板，9号有进攻篮板，4号有进攻篮板。哭了。人就没了，妈，我带回不了家，我怕被绝品。我家就一样。4号防守篮板。这很小心。不可能。
犯规。7号犯规。你有画吗？不是，这是第一次的。7号犯规，不是我说你不是在旁边写好？对啊，对啊，这跟我犯规。对。7号2犯。然后如果3犯的话，最好就是他们下场才提球。气管2号，这样犯规。这里有一样。冰的吗？从你拿去前面。7号桃姐。要防守。传下来，如果是我们接到，然后直接篮板。不管他有没有弹。刚刚他有弹过。哪一个？不可能吧？好的。第二节过了。24秒。
一颗，只要排一颗。